蔡医生，当孩子咳嗽就医时，家长应该告诉医生哪些信息呢？比如小孩子生病了，最好家长要了解这个过程，就是说，他原来是什么状况的，后面经历了什么东西之后，就是经历了什么事情之后啊，他开始出现症状啊，我们就是说他有可能有的诱因啊，比如你着凉了，那个吃了那个不干净的东西了，或者说是那个有其他的比如你是外伤啊，或者说是其他的，它就有相应的那个原因啊，那个我们所谓说的那个病史啊，你要提供这个病史啊，之后的话发病了之后，它的表现是怎么样的？就是说什么时间出现其他的什么症状啊？之后的话，这个症状是什么进展的？是加重了话还是减轻了？啊，另外的话，他的那个精神状态是怎么样的？啊，他自己能不能表达？啊，他表达是什么那个，就是说能不能说出自己哪里不舒服啊？这些都是要提供的啊。另外的话，也要注意他的那个那个大便啦，比如大便的那个情况呢，小便的那个情况呢，发烧的那个有发烧的话，就是说体温的那个高低呢，有没有寒战的这些都是要注意的啊。这些的话都尽量要提供给医生。这样会好一点对于他了解他的那个病情帮助诊断会有好处。